看，重点是店员就跟我说 Japan only。我就是经过的时候发现他们有这一次的季节限定款。这一次的购物就是我不知道，我真的是太多可以犹豫的东西。Hello， 大家好。就是如果有追踪我的 Instagram 的人，应该就知道我前阵子去了日本。其实我昨天刚回来，然后我现在就是非常想要开箱我的战利品来用，想说那我赶快把那个战利品开箱跟大家一起开箱好了，反正我现在都要打开来用了，就跟着大家一起来开箱用用看。今天分享的东西的话，除了我自己的以外，我男友也是爆买了一波，所以我会分享我们两个人都买的东西，就都分享这样。好，那我应该会先从小一点的东西开始，然后分享到大的，然后类别的话，我会先从就是衣服啊、鞋子、包包，然后再分享到可能比较偏家居用品类的，因为我也是爆买了一大堆什么杯子啊、盘子啊，非常的失控，所以呢，我就开始吧。大家想先看什么呢？第一个先分享我的好了，我最满意的是这个。HW Dog 的这个贝雷帽，它的贝雷帽的帽型非常的挺，然后有分就是大、中、小的不同的尺寸，然后其实也有不同的材质，所以我在现场试戴了非常的久。它的颜色都是非常经典的，就是黑灰，然后土色。我买的是这个，打开来，一起来开。这个牌子好像，因为是我男友带我去逛，然后他说它是一个就是他们自己本身设计的帽子店，就是只有在东京才有。当然我看好像它跟台湾的 Second Street 也有联名，只是没有这一款，就是这种基本款，所以也是就是过了这个村没有这个店，就只有在东京才有，是东京的当地帽子店。它最有特色的应该就是这个标。应该可以稍微戴起来给大家看，戴起来真的蛮好看。叮，就是如果你想要把标落在这里的话，它就是因为它的标是有点挺的，所以它可以让你的帽子就是稍微撑起来的感觉。然后这个标在这边也蛮好看的。刚好我最近就是前一阵子染了黑色，然后因为我头发是有漂过的，所以漂退了之后的颜色就是非常的浅棕色，跟这个颜色很搭，所以你在试戴的时候就觉得怎么戴都是这个颜色最好看。不然我本来其实是想要买灰色的，灰色跟大地色都是我没有颜的颜色。如何？很好看吧？它的帽子真的很挺，然后你就是可以根据帽子的大小选择你自己头型适合的大小，然后很好抓。比方说，我想要抓的挺一点。我说想要把它就是弄得扁一点，然后把下面弄得尖一点，都很好抓。我觉得这帽子买的非常值得，不过它就是偏贵，但我买的非常满意，算是我这次少数的就是战利品之一。然后这个帽子啊，它是在元素的 Human Made 附近，所以我蛮推荐大家就是逛完 Human Made 之后就可以晃去这间帽子店，或者是先去帽子店再去 Human Made， 可以把它们绑成一个套装一起逛。下一个要介绍的就是我在元素的 Parco 的 Toga 买的东西。这袋子超好看的，我要就是把它留下来当购物袋。我其实本身对 Toga 还好。但是就是刚好经过，然后逛了之后发现，就是它的季节款，我买的这个，跟大家一起开心。当然，再见。我其实已经拆开来用过一次了。我就是经过的时候发现他们有这一次的季节限定款，然后是有这个噔噔噔噔噔，我觉得很好看，而且它后面是这样粗的嘛，
它前面是比较细的，所以我觉得比起他们经典的那个羽毛，我更喜欢这个季节款。我把它扣起来给大家看好，扣起来的话就是长这样子，是不是很好看？这个扣的话，还是跟他们就是经典的那种扣型是很像，就马蹄扣搭上羽毛那种感觉。然后呢，这里就有像这种贝壳感的这种一个一个的小徽章，都是金属的，我觉得很好看。就是比起，因为我觉得，现在那个羽毛款的，就是有点太多人拥有了，所以可能我就会觉得比较没有那么的吸引我。我比较喜欢一些就是我弄在身上，然后不是走在路上大家都拥有的那种感觉。这是个人一个小小的追求，所以我就觉得这个皮带非常的好看。然后接下来我买的第3样东西呢是这个 Maison Margiela MN6。这个的话是我在银座的 Ginza 6逛到的。其实这个 MN6 它好像我记得在 Parco 也是有他们家的柜。它就是一个像这样子的僧侣包，然后我买的是牛皮版本的。其实我那时候在现场是在尼龙版本跟牛皮版本抉择超级久，然后店员也在那同步帮我抉择，因为它尼龙版本有2个颜色，一个是比这个还要深的，有点橄榄棕、橄榄绿的颜色，很好看。重点是店员就跟我说 Japan only 就是日本限定。然后我听到这句话之后就觉得，哇，我都来日本了，好像应该要买一个日本限定，好像比较合理的那种感觉。所以我那时候就是被那个 Japan only 非常的绑架，然后我就去逛街逛了一圈之后，好不容易我就决定要回来买那个 Japan only 那个尼龙版本的橄榄棕的颜色。但是呢，就是我就这样2个这样子比起来之后，我发现就是这种比较温柔的这种，它有点像是灰杏色的感觉，这种颜色好像还是比较搭我身上的颜色，就是感觉这个就是我的包。当然，就是这个就是真皮的价格会稍微再比尼龙版本高一些，但是就是这个在日本买的价格还是比在台湾买便宜划算很多，所以我觉得大家去日本还是可以逛逛，就是 Maison Margiela。然后 MN6 这个包很好看，因为我买这个包，因为它的容量就是非常的大。我在日本这几天，后来我就是都是这样子把它挂在手上，它没有办法肩背，因为我买的应该是 S small size 的，所以它是没有办法挂在手上的，没有办法肩背，它就是挂在手上。那它的容量超爆大，包括我装我的小相机，然后我的脚架，然后我的一个方形小钱包，然后我的手机，然后行动电源、小只的伞，全部都可以装在这里面，很赞吧？然后店员还示范了一个，可以给大家看。示范了它的第2种背法，就是它底下有这样子2个口子，然后呢，我就可以把它扣起来。扣起来之后，它就是一个小水桶包这样，它就像这样是一个小小的水桶包，觉得也非常可爱，就是可以视当天的穿搭需求决定我到底想要把它像是平平的僧侣包的感觉，还是水桶包的感觉。而且这个包型我在日本看到超多女生背的，就是 Maison Margiela 的这个僧侣包，蛮多女生会是拿黑色，我本来也是想要买黑色，但后来觉得好像就这个颜色更适合我，所以我就先带了这个颜色。这是我这次非常满意的就是购物之一，因为我觉得它非常的实际，每一天都可以背，它的容量非常大。好，然后接下来还是我的战利品，来啦 ，Converse Japan。Converse 在日本的话，因为他们有自己设计，就是在日本独有的款式的关系，所以在日本的 Converse 就是跟其他国家就比较不一样，对。但是也有分，就是还是有分，就是 Made in Japan 或者是 Made in Indonesia 吧。但我就是没有买 Made in Japan 那个织线，因为那个织线好像大部分都是基本款，我就比较还好。那我买了这一双超好看，你们看，
而且你看这边，哒哒哒哒哒哒哒，很可爱吧？它的这个 logo 是跟这个绿色同样的色调，然后这边有一个这个，有看到吗？就是像铆钉一样，星星的铆钉，对。然后它这里是可以就是拉链拉下，所以你在穿脱的时候，其实会比一般的高筒还要来得方便。这双大概是我时隔10年之后，对，没有听错，就是10年。时隔10年之后再次挑战穿高筒，因为我大概18岁的时候买了一双高筒，然后因为我觉得我脚好像穿起来会有点短，毕竟我只有158公分，所以后来进那双高筒之后，我就再也没有买高筒的鞋子了。直到这一双，我就觉得好像还可以再试试看，而且它搭牛仔裤应该会非常好看。我非常期待要穿它。这双不是 Made in Japan， 但是一样也是日本独有的款式，觉得很好看。给大家看2只脚好了。这双其实还有另外一个颜色，也很好看，那个氛围感很赞。其实我觉得那个信中就是另外一个颜色，那个浅色的，非常是我的鞋子。但我就觉得不行，我不能再买白鞋了。它就是，我就买了这一双绿色的，绿色也很好看。然后你从外面看的话，两边就会是同色调的拉链，然后中间的话就是这个，就是跟绿色同色调的这个 logo， 超好看的。好，那我的购物呢，就收尾在这个 Converse， 非常顺的就接到了我男友的购物，因为他也买了 Converse。他买的这双 Converse 呢，其实本来我也要买，我在店里犹豫超久了。这一次的购物就是，我不知道，我真的是太多可以犹豫的东西了，搞得我男友非常的不爽。他就觉得你怎么可以犹豫这么久就买了？我就说，可是另外一双我也想要买，还是我2双都买，好像有点太多了，所以这双应该是下次去，然后我会把它买回家的款式。不过给大家看，我男友是买白色的，这个就是 Made in Japan， 他这边没有写 Made in Japan， 但这双是 Made in Japan， 就是日本制的。这双其实我本来是要买它的黑色，但是呢，因为它的黑色就是这个星星是白色的，其实穿起来就是比较潮，然后比较酷，比较有个性，比较男生，比较中性一点的感觉。那就是跟我本人的这种感觉，就是好像不太一样。对，所以当下在穿的时候，就会觉得这一双其实比较适合我整个人的氛围。但那一双黑色，我就觉得我没有那种鞋子，然后这一双真的非常好看，然后穿起来脚感非常舒服，真的就是因为我是穿 Vija 的小白鞋去的，我觉得有点后悔，因为我不应该穿板鞋去。走到第2天还是第3天开始，我就已经觉得脚不是自己的，然后非常的痛，简直就是要足底筋膜炎了。所以当我在那种状况下一穿上这双，哇，真的是非常的舒服。我原本以为它皮质的会就是还好这样，没有，它就是中间这边就是有一个拱起来这样子，所以穿起来非常的包覆你的脚，然后左右就是这边左右，它是有这样软软的小泡棉的感觉。这双的鞋舌是长这样，也很好看。然后黑色版本就是整个就是对调过来，就是这边就变白色，然后这边就变黑色，然后这边变白色这样。我现在看到这双还是觉得，怎么没有把它带回家呢？但因为这双的价格因为是皮质的，就又更高了一些，所以下次去日本我会把你带回家，给大家看2双的长相，很好看吧？超好看的，羡慕我男友。接下来我男友还买了第2双鞋，他这次买了2双鞋子，超级重的。这一双是艾迪达跟贝盆的联名，这双是我看到的，就是我帮他找的，一看到就觉得哇，太可爱了吧！所以我特别跟他借来跟大家开箱。噔噔噔，它这一面呢，就是它其实鞋型应该是艾迪达的 Campus 吧，好像是，暂时找不到。对，我记得它的鞋型是艾迪达的 Campus， 然后它这一面就是艾迪达的
然后呢，重头戏在，噔，很可爱吧？是这个，超可爱。Bape 它好像还有跟 Air Force One 联名，然后我一开始是先看到那一双，我觉得很可爱，但我觉得这一双看起来更有质感，它是蓝色的漆皮，然后你们看它的那个金色这边，还有这个 Bape， 然后呢，它的鞋舌有这样子淡淡的压，这个50周年，是不是很可爱？两只脚就这样，这双比较特别的是，你走路的时候这边是会露出3条杠。这边会露出星星哦，超可爱。后面的话就是一边是艾迪达，然后一边是 Bape 的那个 logo， 是不是很可爱？谢谢我。这双呢，就是这双在买的时候有个小故事。其实它穿起来之后，我觉得会比较年轻一点，比较像小孩子喜欢的那种，因为 Campus 的鞋型嘛，就是比较像学生的鞋。然后加上我男朋友，他平常的风格比较像是商务人士的那种风格嘛，就是比较简约，黑跟白，然后比较不会太穿那种太潮的鞋子，所以他的鞋子通常都是买那种经典的，像 Vija 小白鞋啊，或者是对，他就是各种小白鞋，很少买这种比较潮的款式。所以这双那时候在看的时候，我就觉得有点不是他的风格，我就跟他说，我觉得你要再考虑一下。然后他就说，真的吗？然后大概隔了2分钟之后，他又走过来，穿着这双鞋走过来，再问我一次，说你觉得要不要买？我说，好，我觉得你考虑一下。马上他转头对着店员说 ，This one OK。到底为什么要问我的意见？你就已经决定了，超夸张，就是他没有在管我的意见，他只是来征求我的同意，就算我不同意，他还是要买。他大概这双从试穿到决定结账只有10分钟吧，我傻眼。这双 Bape 的鞋子是我们在银座的 Dover Street 购入的，我非常的推荐。如果你们就是对于一些比较设计师品牌或者是比较特别的东西有兴趣的话，非常推荐去 Dover Street 逛逛，因为 Dover Street 里面也有一些我们常见的就是名牌，像 Gucci 啊，或者是 Maison Margiela 啊，或者是各种设计师品牌，百货公司有的它都有。但是呢，百货公司可能会卖的就是一些你去别的百货公司还是会买到的那几个常态款。Dover Street 里面就会有一些像这种比较特别的东西，然后你就可以看到品牌在那边就是放了一些就是设计比较特别啊，或者是一些很限定的款式，所以我们那时候在 Dover Street 真的逛得非常的过瘾。像我没有买东西，但我也觉得就是 window shopping 的很快乐，就是你可以看到非常非常多特别的东西，像 Prada 在Dover Street 的陈设，还有它展示出来的款式，都是一些比较特别的颜色，不会让你觉得非常奇怪，是非常稀有，你会觉得非常的稀有，非常特殊的款式跟颜色，所以你逛起来你就会觉得就是有一种这里独有的感觉。Dover Street 真的非常推荐大家一定要去逛逛。那接下来就来开箱我跟我男友一起买的包，这应该算是我男友自己要的，但是我也可以背，所以非常好。是这个 APC 的包包的，这是他送的购物，也不是送啊，就是你可以花好像是400日元加购的购物袋。它有蓝色跟绿色，我是选了蓝色，我们都比较喜欢蓝色。虽然我后来有点后悔，觉得我应该2个颜色都给它买下来。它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购物袋。APC 的话，这个是我们在代官山店买的。我很建议，如果你今天是要去逛日本，然后对 APC 有兴趣，加上你本来就有计划要去代官山那附近走走的话，你就把你要逛 APC 的时间扣打留在代官山就好。因为这次在日本，我总共逛了4间 APC， 元素的街边1间，然后元素的 Parco 1间，然后代官山的街边2间，这样。元素跟 Parco 里面的 APC 的内容物，代官山都有，但是代官山还有非常非常多就是
不同的颜色，还有或者是不同的款式，所以我觉得如果你就是本身对 APC 很有兴趣的话，你就直接把扣打留在代官山就好了。因为像我男友一开始是有进去 APC 的男生那一区逛，然后它是有非常多，比方说皮件、斜背包或者是手提袋、肩背包，然后有网袋诸如此类的。然后但同样的皮件，我们就在元素，不管是在 Parco 或街边店都没有看到，所以我觉得代官山那件货最齐全。那像我的话，女生我就觉得她在代官山店，不管是衣服类，像是洋装或者是T 恤啊，代官山的选择都比较多，不管是颜色或者是像 T 恤它的 logo 的款式，代官山的选择就超级无敌爆炸多。对，元素就还好，要看店这样，所以我就觉得真的是下次我还是会想要去代官山逛 APC。然后包包也是。包包就是代官山的选择超多，不管是皮革的皮件，或者是像这种牛仔的，它就有小的啊、大的啊，然后各种不同的尺寸，然后各种不同的颜色，然后皮件也是有各种不同，比方说手提的啊、肩背的啊，然后小包或者是大家熟知的经典包。但元素的话，就好像只有几颗比较经典的包包有看到而已，我就觉得好险有去代官山。我们买的是这个，就是蛮经典的这个帆布袋，然后它里面的隔层就是这样子，就是一个小隔层而已。这是我男友他想要买来，就是男生有的时候东西多的话，就会想要一个大包包。因为男生的大包包不像女生的选择那么多，所以像这样子一个就是牛仔的帆布袋，算是蛮有质感的包包。它是比较深色的牛仔，还蛮好看的，而且它非常的挺，然后又很能装，加上我也可以偷偷的背。刚介绍完我男友买的第一颗包，就来介绍他买的第二个包。这个哒 Prada， 他这次买的东西都是我也可以偷偷背的，不错。这一颗 Prada 他买的是台湾没有的款式。Prada 在日本的话 ，ACA 也有跟我们说，就是其实现在的价差没有前一阵子那么的大了，因为日本就是有涨价了几波，但基本上跟台湾还是有个大概有到快1万块的价差。我们算了一下，包括汇率算完之后，就定价大概有快1万块。我们在日本有比价了 Prada 跟 BV 的价差大概6000、7000左右，没有像 Prada 那么的大，但也是蛮有感的。我们看 BV 的价差，我们是看那一颗非常经典男生的编织包，中号的。当然，他是买这个，就是前面有一个零钱包的这个。非常的可爱，因为它是侧边是一个这样子三角形，然后下面是有这样子厚底，所以它的容量会比就是男生一般的那种斜背小包包还要来的大一点点。然后这颗的话，其实我们一开始在陈列架上看到的是尼龙版本的。然后我们就是也是在那边试背了一下，然后撸了也不是撸啦，就是跟 AZA 套了一下感情之后呢，好不容易他才把这一颗拿出来给我们。他一开始真的没有要拿出来的意思，我们就是一直在尼龙版本，可是我们想要买皮的啊什么之类的，我们试了一轮之后好像还好啊什么之类的，他就突然间从那个里面生出了这一颗。他说这颗在日本就是很容易当天就是进货，当天就 sold out。然后在台湾我们就台湾官网基本上是没有这一颗，所以我猜台湾应该是没有的。这个男生背起来非常的好看，我觉得尼龙版本的话，可能看起来还是会比较年轻一点点，就是比较休闲。然后，但就是我觉得我们都觉得皮革版的背起来还是比较有那种气质跟比较沉稳一点点，不像尼龙那种比较休闲的感觉。加上价差，还有就是 Japan only， 所以就买了。我觉得女生来说，这颗背起来也是，就是大小蛮刚好的，就是
不会到非常的巨大。当然，它的背带跟女版的比起来，男版的背带还是比较粗一点，我觉得很好看。然后衣服、鞋子、包包类的最后一项呢，是我男友在 Beams Plus 买的西装外套吧。我再把他穿的那个图片放上来。Beams Plus 也是，就是我们逛完 Human Made， 然后是顺着外围元素外围一圈，然后就逛到我刚刚的贝雷帽店，然后接下来就会走到这个 Beams Plus 这一条。我有点不知道该怎么打开，我还是等我男友回来再把它打开好了。Beams Plus 的话，在台湾是没有那个贵的，就台湾只有好像是 Ray Beams， 好像在台湾是没有 Beams Plus 这个支线的。然后，所以我男友就是去日本，他就是奔着 Beams Plus 去，它是比较 high end、比较高端一点的支线，里面卖的很多都是那种比较时髦的西装，也有正装，然后或者是比较给就是那种类似日本绅士风格类的男生去买的衣服。那它当然就是做工还有价格会比一般的 Beams 再贵一些，但我们都觉得非常值得。这件的小故事大家还想听吗？我会不会太搞味？这件小故事呢，就是一开始我男友看到这一件的时候，我就一直劝他说，你就穿看嘛。但因为其实外套单价就比较高一点的，所以他其实是有一点点犹豫，想说要穿嘛。然后我就说，反正穿又不用钱，你就穿看看自己就是穿这种就是绅士风格或日本绅士风格合不合？好，他就穿了之后，店员就跟他说，这一件我们还有一套的套装，它是有搭配的裤子，你要不要试试看？那我男朋友就说，不用了，没关系，谢谢。这时候我又说，没有关系，就是你穿看啊，反正你这辈子我也没有看你穿过套装，你就试试看也不会怎么样，你就就是稍微看一下搭配同色系是什么感觉啊？原来自己穿套装是这种感觉啊，这样我就说服了他试试看。然后他试完出来之后，店员也觉得很好看，我也觉得很好看，但我就跟他说，好，那你再考虑一下，我们再逛一下好了。那时候我男友就转过去跟店员说 ，OK，this suit OK， 他就决定要买了，他就说我觉得很好看啊，不需要再逛了。就这样，我本来只是抱持着一个想看他穿起来是长什么样子的心态，叫他试试看，结果拦也拦不住，他就去结账。我本来想要拦一下他，但这一套真的穿起来非常好看，然后搭配刚刚他买 Prada 那一颗包，好看到不行。很推荐，就是大家如果是跟男友一起去日本逛街的话 ，Beams Plus 那一条路可以逛看，因为真的会看到很多就是跟台湾比较有区别性的商品，这样子去日本逛街才有意义嘛，对不对？这就是瑞士的生巧克力。